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小百科太太。更年期是女性生理周期中的一个自然阶段，通常发生在45岁到55岁之间。然而，由于现代生活方式和饮食习惯的影响，一些女性可能会经历更年期提前，即在40岁之前出现相关症状。这种情况称为早期更年期或卵巢早衰。饮食对更年期的时间有一定的影响，某些食物中含有的物质可能会干扰正常的激素水平，从而加速更年期的到来。今天小编将为您揭晓6种容易导致更年期提前到来的食物，想要预防提早更年期，我们一定要少吃这几类食物。一、过量的咖啡因，咖啡、茶、碳酸饮料等含咖啡因的饮料在我们日常生活中非常常见，然而过量摄入咖啡因会干扰身体内激素平衡，导致月经紊乱，甚至提前更年期。因此建议女性朋友适量摄入含咖啡因饮料，特别是已经出现更年期症状的女性应尽量避免摄入过多的咖啡因。二、高脂肪高胆固醇食物，高脂肪高胆固醇的食物如肥肉、油炸食品、奶油等，长期摄入会导致体内脂肪堆积，影响激素分泌，从而加速更年期的到来。为了保持身体健康，我们应该尽量选择低脂肪、低胆固醇的食物，如瘦肉、鱼类、蔬菜、水果等。三、高糖食品，高糖食品如甜品和含糖饮料、巧克力等，虽然美味可口，但过量摄入会导致血糖波动，影响激素水平，从而加重更年期症状。更有研究表明，糖尿病患者的更年期可能会比一般人提前5到6年，因此女性朋友在日常饮食中应控制糖分摄入，多吃富含纤维的食物，以稳定血糖。四、加工肉类制品，香肠、火腿、培根等加工肉类制品在制作过程中往往含有大量的防腐剂、色素等化学物质，这些物质会干扰身体内的激素平衡，导致更年期提前。为了身体健康和预防更年期提前到来，我们应该尽量减少加工肉类制品的摄入，多选择新鲜肉类自己在家烹饪，最好选择较健康的烹饪方法，如蒸、煮和煎等，避免过度加工和油炸。五、酒精，酒精是一种刺激性物质，长期大量摄入会破坏身体内的激素平衡，影响卵巢功能，从而加速更年期的到来。如果一定要喝酒，尽量选择红酒，因为它富含抗氧化物质，适量饮用能起到养颜防老功效，但是每个星期最好不要饮用超过3次，一次一小杯即可。过量饮用也会导致反效果，因为过量摄入酒精会加速人体衰老。六、高盐食物，建议大家少吃腌制食品和高盐食物，大家平时煮菜时也要少放盐，以清淡饮食为主。研究发现，长期过量的盐分摄入会使体内水钠平衡失调，导致血压升高和血液循环紊乱，易影响卵巢功能和激素水平，从而加速更年期的到来。如果大家觉得我的视频对大家有帮助的话，记得按赞还有订阅我哦，也记得按下小铃铛，才能在第一时间收到我的最新视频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拜拜。